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他是大胸吗？ C、是还是、C 嗯，好我对 C 没什么概念。 C 现在讲 cup 这一坨是什么？ What's this？ 这个这应该不是。これは何？手指啊，我看到手指了。我刚刚想成I'm sorry， 我想说这两个，然后这个为什么一边有穿一边没有穿，然后还跑出这个，我很累了。手肘哈，呵，手肘呢哈，这个手肘可以瘦一点。我不是故意的哦。好，那我开始要配色了。那我们就来配一点颜色吧。有时候你觉得你草稿好看了，但不代表它最后好看，因为颜色上去以后的那个，就真的有一个扎实的体积的宽面感，跟你只看到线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就是我们还要再配一下彩色草稿，就是因为这样。好，那这一段也超级重要的哦。然后等一下的光影尽量配一点，大概配一下哦。所以就是你等一下也看我怎么做，我不会把它放很清很清，我觉得也不太需要不动动。啊，如果你很在意，你就不动动，因为有些同学是强迫症，真的有强迫症的，那你就没关系啊，就把它就补一补嘛。哦，如果你看到这样有点不舒服，强迫症指数一啊，二三啊，三三，满分是五分的话，大概有两三分。我现在在做的示范的就是我平常在工作的时候，彩色草稿阶段的时候的制作方式哦。哦，这样大致上的那个底色都好了，而且草色草稿要打完光影哦。然后呢，我就开始来上光影的部分哦。那我的光呢，很明显就是要从左上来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就开始设计下去啦。好，然后呢，光这样这边会受光吗？我就要去想哪边会受光。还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光打在你想要强调的东西上面，而且这个光影我看不喜欢，我就不会继续往下做，不然做了我觉得都是浪费时间。所以你看这个暗面一下下去，那个亮就更凸显了。那我觉得就是在这种涂涂改改的过程中，你先把它修顺嘛，就是大概的样子先修顺，我觉得对你后面的上色也会帮助很大，而且甚至后面上色你就大概都知道怎么做，就画得更快了。就在这边你都没办法说服自己它漂亮了，我觉得就不如就开搞下一张。这个是我的光影部分，当然有些细节你看我就大概画而已，因为这边就是先大概一个规划一个感觉出来，细节不用画到那么细。好，上吊我不要啊，我不要，为什么要配合你啊？奇怪，好，上吊应该也可以吧？